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Zoe。你会不会在咳嗽、打喷嚏或者跳绳时突然漏尿？有没有经常感觉腰酸背疼，按摩也没有用？会不会总是很焦虑，呼吸很浅很短？也或者有没有和我一样怀孕的宝妈们，担心生完小孩以后下面会变松，没有力量，出现漏尿的问题？也可能你已经生完了，已经被这个问题困扰了。这些问题的根源呢，可能就是来自于常常被忽视的盆底肌。它是我们核心力量的一部分，虽然我们肉眼看不见它，但是它每时每刻都深切地影响着我们的日常生活。它拖着我们的膀胱、子宫、肠道，如果它变弱了，漏尿、腰酸、便秘、体态等等的问题都会随之而来。尤其是对于上班久坐族们、怀孕或者生产了的宝妈们，或者年龄增长了，也都可能面临着盆底肌变弱的问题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会带大家做一个很简单的练习，来强化我们的盆底肌，结合呼吸法来预防和改善这些问题，同时让我们的核心更稳定，呼吸更深，改善焦虑。对于孕妇练习，可以为分娩做准备，产后恢复也会更快。不要以为剖腹产下面就不会变松哦。怀孕过程呢，身体会分泌松弛素，肌肉不断被拉伸，这些对盆底肌的影响其实比分娩的方式要大很多。有很多研究已经表明了，孕期坚持盆底肌练习可以降低50%的产后漏尿的风险。孕前有训练习惯的女性，盆底肌的损伤风险呢也会明显更低。OK， 每天只需要5分钟，1个星期你就会看到很明显的改善。那我们现在开始吧。OK， 现在我们来到垫子上，整一个运动过程我们就是坐着，所以呢，你要找到你最舒适的坐姿。你可以用一个抱枕、垫子或者瑜伽砖垫在你臀部后面，让自己坐得高一点，可能会舒服一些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坐在椅子上。还有一种做法，如果你有那种比较厚的抱枕，或者把抱枕折叠一下，放在下面，这样腿可以张开一点，这样跪着坐在上面也是非常舒服的一个姿势。OK， 我就盘腿坐着，做习惯以后，其实这样坐着也是很舒服的。好，在开始盆底肌练习前呢，我们先来练习一下腹式呼吸，因为后面盆底肌练习呢，也是需要配合着呼吸一起来的。好，我们一只手放在胸口这，一只手放在我们的腹部这里。如果你肚子现在已经很大了，你可以放的下面一点，能不能放在小腹这个地方 ？OK， 然后我们用鼻子吸气，嘴巴呼气，尽量的拉长我们的呼吸，但是在你感觉舒适的范围内。我们来试一下，鼻子吸气，嘴巴呼气。吸气的时候呢，感觉像是给气球充气，我们的身体就是一个气球，我们的肺部就是一个气球。然后呼气的时候，肺部像气球泄气的感觉。吸气，鼻子吸进去，首先气体来到我们胸口这，胸口向上浮起。我的手会让大家看得比较夸张一点，向上浮起，但事实上呢，只是在这里微微的浮起来。你的手放在这就能感受到，胸口浮起来以后，气体进到肺部，我们的肚子这边，横膈膜向下压，这里也会浮起来，下面的手也会向上浮起来，这也是夸张的给大家看。然后呼气，嘴巴呼气的时候，腹部先向下收，胸口这里再向下收。OK， 我会演示一遍，让我的手上下夸张的给大家看一下。吸气，呼气，吸气，呼气。OK， 现在我们一起来，鼻子吸气，胸口上浮，腹部上浮，嘴巴呼气，腹部下沉，胸口下沉。鼻子吸气，胸口、腹部，嘴巴呼气，腹部下，胸口下。你也可以闭上眼睛，慢慢的感受这个身体浮动的律动。吸气，
呼气，吸气，呼气。下面我们可以配合金丝呼吸法，就是我们在呼气的时候，嘴巴发出嘶的声音，感觉我们要把我们吸进去的气体在我们的身体里面变成了一根金丝，然后我们用嘴巴把它吐出来。你的脑子里可以想象有一根金丝从你嘴巴这里一点点的出来。同样的，结合我们的手上浮下沉。OK， 一起来一次，鼻子吸气，嘴巴呼气。撕完以后，我们整个腹部瘪下去了。OK， 再来，鼻子吸气。嘴巴呼气，好，我们可以闭上眼睛，一起来吸气，呼气。鼻子吸气，上浮，嘴巴呼气，下沉。OK， 我现在让你们自己来，这样的话，你不用跟着我的长度，或者你会更长，你按照自己的节奏来。你可以吸气3秒或者4秒，呼气是2倍的时长，就是6秒或者8秒。如果你的血压比较低，那么你可以吸气3秒、2秒，然后呼气是一样的时长，2秒、3秒这样。好，我们自己来。OK， 你可以慢慢的睁开眼睛，我们进行下一个练习。把手放在我们的肋骨这里，在胸部的下方这样子插着，然后我们在吸气的时候，感受我们的肋骨向两边撑开。手我夸张的展示就是这样，但你会有一个轻微的感觉向外打开。呼气的时候向内收，你可以用你的手指作为一个参考，把手指放在这贴着，贴不到也没有关系。然后我们吸气，手指分开了，分得越来越远。呼气，手指又贴回来了。再来吸气，呼气。OK， 我们自己来吸。
好，现在你应该能够感觉到自己的呼吸在身体里是如何流动的，是不是变得更长、更深？那么下面呢，我们结合盆底肌的练习一起来想象一下我们的手。我手势是这样，在瑜伽里面，我们做盆底肌的训练时呢，手喜欢这么放，这个地方它其实有点感觉像是我们的盆底肌肌肉，这里一圈，其实它就是我们核心肌肉里的一部分。吸气的时候，感觉我们的身体是打开的，感觉我们的下面的肌肉向外舒展开来，就是我们肛门周围的，还有我们控尿的这些肌肉，就是我们的盆底肌。那我会用手去假装这是我们的盆底肌。呼气的时候，我们想象我们在憋尿，同时憋屁，就是2个部位都在憋，往上提起来的感觉。然后吸气，舒展开来，全部张开打开，然后呼气，全部收紧向上提，憋尿憋屁。吸气，放松打开，呼气收。你也可以结合我们刚刚的嘴巴去呼气，或者发出嘶的声音。吸气，胀起来，呼气，向上提。好，我们找到这个感觉以后呢，我们来做3个简单的盆底肌练习。第一个，我们快速的提起我们的盆底肌，憋尿憋屁的感觉，快速向上升3次，不要停顿。来，向上，向上，再来一次。找到这个感觉了吗？然后放松。吸气放松，在这里停留一下，休息一下，然后我们再来憋收，再来一次收放。 OK， 再来呼气收收收。你在收的时候，如果你是坐在地板上或者坐在椅子上，你也能感受到你的臀部肌肉也会向里夹一下。OK， 最后再来一次，先吸气 ，OK， 呼气，收收收，就是收一下，收一下，收一下这个感觉。下面我们收了以后，停在上面3秒钟，一起来，先吸气，呼气，收，3、2、1，放松，吸气，呼气，收，3、2、1 ，OK， 吸气，放松，呼气，收，3、2、1。吸气，放松。最后一次，呼气收。3、2、1，吸气，松开。好，下面我们再加一个小小的东西，就是加上咳嗽。我们先吸气。呼气收起来，然后我们咳嗽收着 OK， 再放松 OK， 我们再来，我数到3、2、1，我们再一起咳嗽 OK， 收，憋尿憋屁的感觉3、2、1 OK， 放松。好，我们再来一次，收3、2、1，放松。
咳嗽的时候保持收的状态。好，这3步呢，就是我们的盆底肌练习，非常的简单，但是非常的有效，最有效的盆底肌训练了。这3个练习呢，每一个练习差不多3次，然后一天练习3到5次。其实就足够了，这样下来其实都不会超过5分钟。我们可以在一天里任何时候，像做菜的时候呀，或者在办公室里坐着的时候，你都可以去练习。等车的时候也能练习，反正没有人看得见。你们可以首先坚持练习7天，你会看到很明显的改善。当然了，任何运动还有肌肉记忆都是需要长期去练习才能建立起来的。OK， 今天的练习呢就到这里。因为我已经怀孕16周了，我其实每天都有在做这个练习，但是呢，你也可以现在接着进行练习。好，那如果你有什么问题呢，也可以在下面评论区里问我。如果你喜欢这样的视频呢，不要忘了点赞、分享还有关注。那我们下期见吧，爱你们。